那各位来，那接下来咱们看啊，对于某一个 Web 框架的基本操作，刚才我跟你说了，肯定得有个路由系统，对不对？对。路由系统接收用户发来的请求，那他把请求是不是转发给咱们的视图函数啊？转发为视图。转发给视图函数，由视图函数经过模板引擎的渲染，把东西再返回给用户，这就是咱们说的这里边基本的操作。那好，那接下来咱们呢就开始来搞，两横一竖就是干。今天不是讲 Flask 吗？好，来，那接下来是它。那接下来，同志们，我们呢就先来快速的学习一下它。比如说，我创建个 APP 的文件，然后在这里边，咱们把这个什么呢？我在这不写了啊，就这么一点儿，把 Tornado 快速上手的这个代码写到这儿。哇，又是粘贴。来，同志们，看这儿，之前是不是我给大家说过这个？说过的啊。然后在这儿主要是什么？主要是你看，我们这儿写了一个类，这儿是不是就是一堆的路由映射呀？各位 ，URL 是不是对应一个类 ？URL 对应一个类。然后接下来这里边是不是就是把那个 socket 不是把那个 select 或者是那个服务端的 socket 是不是启动起来？然后就是接听客户端是不是发请求？只要客户端发来请求，同志们是不是只要跟 URL 匹配到，我们是不是就给了咱们这个 main handler 了？对。然后给了它，由它里边就是我们提交请求的时候，是不是有请求头跟请求体啊？对。在请求头里边有一个 method， 你的 method 或者等于 get， 或者等于 post， 或者 delete， 或者等等之类的，那自动会怎么着呢？我是不是执行我这个类下边的函数？类下边的方法，那由类里边的方法是不是帮我来做出响应啊？各位，能理解吧？哎，做出响应。而在这儿咱们看有一个 self 的 ret， 它直接打了一个 hello world， 这个 hello world 就会显示到咱们的页面上。OK， 那接下来咱们说，我就运行它，然后呢，杠 index。走，同志们，是不是就是 Hello World 了？这就是咱们拿到的 Hello World。那也就是说，在这儿它的整个请求就用这十几行代码，是不是就帮助咱们搞定了？对不对，各位？那我们在这儿啊，就是首先来看一看它的模式哈。这个模式这里边就跟咱们 Django 的那个叫什么 CBV 是不是类似的？对。URL 匹配是不是 index 是不是等于它呀？在这儿有一个点需要注意的是，同志们，咱们在 Django 里边那个 URL 访问的时候，后边是不是可以自动加杠？是不是？其他框架里边都不加。其他框架里边你这儿写的是什么，它就匹配什么。如果你再往后加，来，同志们看变成什么了？404，它是严格的按照你设置的路由是什么，就得以什么路由去访问，明白吧？这是它的这一点特点啊。OK， 那接下来这是整个的这么一个初步的一个认识。那接下来同志们，这儿有 self 的 ret， 是不是我看到了一个文本啊？这相当于咱们 Django 的 return HTTP response， 是不是？既然有 return HTTP response， 咱们在 Django 里边还有什么 render？ 来，在这儿也有 self 点 render。self 的 render 的时候，这里边写什么呢？同志们，就是写你模板的名称 main 点 html， 然后咱们给它搞上一个 main 点 html， 然后等于它，来走，同志们是不是拿到它了？这样的话，它是不是自动帮助咱们去找到了这个模板？然后是不是帮我做操作了，各位？来，那你说我这模板是不是跟它放到了同级目录下边？是。能不能放其他地儿？可以。放。建个什么呀 ？template。
哎，我不叫 template， 同志们，我叫 views 行不行？可以。行吧，我就写个名叫 views， 给它放这儿来。那同志们，我再运行，这还能找着吗？找不到了吧？找不到怎么办？配置一下，怎么配置？那个在那个 URL 里边后边加一个 settings。那个 UI 后边。就是在那个。同志们，这是咱们的，这是一个列表对吧？是不是？列表的后边吧？是不是？这儿是不是加咱们的配置呀？然后咱们是不是得先把 settings 是不是等于一个字典呀？等于一个字典，然后是不是把这个 settings 是不是放这儿来就可以了？带星不带？带，星带上它。然后同志们，这里边是不是要配置叫什么呀 ？template pass 等于一个什么呀 ？views， 这就可以了。是吗？来，走，同志们，是不是拿到了？那也就是说，在这儿我们就多加了一个配置文件 template path， 是不是表示咱们模板路径啊？而 self 的 render， 它是不是就去这指定的模板路径里边是不是去找去了？指定模板路径去找去了。这是咱们说的，这里边有 render， 有 render 有没有 redirect？self 点 redirect， 看这儿，同志们，有个 redirect， 比如说跳转到。然后跳转到这儿，那接下来就变成我只要一访问，它自己是不是就跳转去了？对，跳转去了。所以在这儿这个使用上就不用多说，这是不是跟咱们的Django是不是一模一样的？对吧？Django一模一样的。来，各位，主要在这儿，我首先啊，咱们得达成共识。你说我整个程序，同志们，我写成这么一个 PY 文件，你说能不能完成所有的操作？可以吧？但是在这儿，咱们有一点是，这个 main handler 就是如果我们的程序业务越来越多，那这个 main handler 是不是就会被写的越来越多？可能叫 main1、main2、login 什么等等之类的，是不是要很多很多？对不对？那这就不行了。所以在这儿，同志们，我们是不是可以怎么着呢？给它这个文件夹给它做个分类。可以。做个怎么一个分类呢？由于同志们，你们看咱们这个代码哈，你说 settings 会频繁的进行配置吗？会吗？不会。然后路由是不是也不会频繁的配置？这个东西改的比较少，但是什么会改？你的业务是不是可能会改？对不对？业务代码可能有很多。你看，咱们在这就写在 main handler 里边就写了一个 get 方法。那同志们，如果我现在要让你帮我增加订单管理、用户管理，然后权限管理，那同志们，这个 handler 是不是会有很多了？如果有很多，那你这个在代码里边是不是一直要写？那这样你的分类是不清楚的。你说对不对？分类是不清楚。那为了解决分类不清楚，同志们，我在这儿，你看我随便建几个目录行不行？来，我建个目录，这个叫什么呢？叫 controllers 行不行？我随便起的名字，好吧？一时兴起，我随便起了一个，好吧？兴起，别找我这个字儿啊。然后在这个文件夹里边，同志们，我是不是可以任意创建 PY 文件了？创建 PY 文件的时候，我这样去给它划分，怎么划分呢？一个功能我给它分成一个模块，比如这里边咱们说这个老生常谈，大家都在讨论的问题，妈的，一涉及到这个管理，是不是就得登录？一旦登录，是不是有账号操作？所以接下来写个 account， 可以吧，各位？账号相关的信息全放到这儿。账号相关信息放这儿。那紧接着，同志们，咱们说用最简单的这个一点一点给大家引出来。首先在这儿，咱们是不是得写登录了，各位？登录。那登录搞什么？是不是还是搞这个 handler？ 各位，你在这儿要注意了哈。咱们之前写的这个是不是一个 URL？ 是不是对应的一个类名啊？这个类名必须得继承谁？必须得继承它，明白吧？就跟咱们写 Django 的 modules 的时候，是不是你写个 module 是不是必须得继承 modules 点 module？ 对，不然它是不是根本完成不了其他任务啊？
那其实是本质上因为什么？因为同志们，我们就写了一个 get， 其实它还有很多功能，咱们不用实现，而是不是在父类里边全实现了？是啊，对不对？哎，全在父类里边实现了。好，那接下来咱们要做就把它给搞定，然后接下来我把这儿咱们是不是在这里边是不是写上一个叫 login handler， 行吧，各位 login handler， 然后 get 是不是看到咱们的登录页面？咱们就按照这个方式写，登录页面找到一个叫 self 点什么呢 render 找谁呀 ？login 点 html， 在这儿，同志们，你有注意到没有？这个 get 不用返回值，不用 return， 你发现没有？这跟 Django 是不是不太一样啊？对不对，各位？这跟 Django 不太一样，所以你在这儿一定得记着是什么呢？如果你不想让下面的代码执行，你是不是在它上面 return 一下，它就不执行了？是不是？来，还有一点要注意的是，同志们，我们说咱们写这个 Web 应用程序的时候，我先进行登录，你是不是得给我返回东西啊？而这个返回这个动作是不是没有体现在咱们的 get 里边？是不是 ？get 方法里边根本没体现返回，那其实它返回了吗？肯定返回了。它是怎么返回的呢？你会发现 self 的 render， 各位，这个东西其实它就把你拿到的数据经过模板引擎渲染，都给你放到了一个什么呢？你就理解就行了，放到一个列表里边了。这个列表我们称它为 buffer， 在 Tornado 的那个列表的名称就叫 buffer， 它源码里边那个就叫 buffer。那它就放到列表里边了，你只管往里放，是不是 Tornado 内部是不是会帮你把放那儿的东西是不是返回给用户啊？所以返回这个动作我们不用做，我们只要是不是往这边写就行了。Tornado 是不是帮咱们返回了，对吧 ？Tornado 帮咱们返回了，所以呢，先搞上一个 login， 然后接下来在这儿 views 就变成了 login 里边肯定要登录了，对不对？肯定得登录了。然后 form action 等一个 login， 然后 method post， 然后 input type 等一个 text name 是 user pwd password type submit value 等一个提交。来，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看到这个页面了？各位，看到这个页面，我是不是在这里边传了一些数据，是想发给后台啊？你要注意，这次咱们的方法是什么方法 ？post。那以 post 的方式提交，在 Tornado 的内部是不是会先匹配？各位，先匹配 URL， 通过匹配 URL 是不是找到了那个类了？找到那个类，再通过你提交的方式，是不是给你怎么着啊？找到指定的方法。那各位，虽然我在这 method 写的 post 是不是大写的呀？我要告诉你，甭管你大写还是小写，在 Tornado 的后台一定是调用的是小写的 post 的方法。为什么呢？因为在它源码里边做了一步操作，它拿到你用户提交的 method 的点 lower， 就是把它变成小写了，明白吧？就把它变成小写了。那以它为提交，提交之后，同志们，咱们在这儿是不是可以来一个 def post， 是不是可以来操作了？那只不过星 args 星 wargs 咱们都是可以往这儿放，这以后是用来什么呢？用来进行路由匹配的啊，这个咱们先不用管呢。那你就这么写，传就传，不传我就不收，传了我就放里边了，对不对？哎，那接下来咱们说 post 在这儿应该干嘛？各位，是不是应该去用户提交的数据里边给他把咱们想要的东西是不是拿到？对不对？想要的东西拿到就是什么呢 ？self 点 get 什么呢 ？argument， 然后加什么？同志们，这是不是就相当于是咱们的 request 的什么点 get 或 post 的什么点 get， 对不对？那在这儿你去取的时候，咱们是不是有个 user， 还有一个 pwd， 然后等于它。那紧接着在这儿，你是不是得做出响应了，各位？
用户名、密码填正确做什么，不正确是不是做什么呀？所以在这儿是 if username 等一个 root and password 等一个123，然后如果等于它，是不是登录成功啊？登录成功是不是让它跳转？各位，run 什么 ？redirect 哈。咱们呢，由于咱们自己还没写呢，咱们就让它跳转到别的地儿，行不行？可以。那跳转到 self 点 redirect， 现在是广告时间 ，http 1024吧。要你妹呀！是不是 old boy edu.com 啊？然后接下来这是咱们返回它，同志们，如果失败怎么着？哎，对，页面是不是得有提示呀？相应的，所以 else 应该是 self 点 render， 同志们是不是还得去渲染咱们这个页面？但是各位你要注意了，你渲染的时候要把这个页面这是不是渲染这个页面了？各位，这个页面去渲染的时候，要不要把那个什么错误信息提给人？要吧？怎么写？同志们，咱们在模板引擎现在是不是只告诉模板是什么了？但是给人传数据了没有？没有。要想传数据，同志们就在后边写就行了。你看，它的参数是 template name， 后边是不是 kwards？ 如果是星 kwards， 同志们你这么写就行。比如说叫这个 message 等于个用户名或密码错误。同志们，由于你看它的形参是不是星 kwards？ 我如果写上 message 等于用户名错误，它是不是自动给我放到 kwards 里边了？如果我再写上一个随便写的啊，等于个123，那同志们这俩是不是全放到字典里边了？那我能不能在这儿直接传一个字典？直接传上一个字典，然后是不是加上个星，是不是加个字典？是不是照样也是到 kwards 里边？对吧？这是它啊。然后咱们由于只有一个参数，咱们就先这么写。同志们，如果是这样的话，是不是在 login 里边，在这儿我们是不是得把它显示出来啊？你还记不记得 Django 那个模板引擎去把某个值渲染到页面上怎么写？俩括号 message 是吧？是不是？这里边应该也可以。肯定不可以，试一试啊。因为我直播剁屌。你有吗？妈的88888。哦操 ，URL 没配呢，这没写 URL 呢。再加上一个等一个 login， 然后这里边是不是得导入一下咱们这个 account 里边的 login handler 啊？然后应该是 from controllers 点 account import login handler， 然后把 login handler 给它写到这儿，接下来就变成了 login， 什么鬼？什么鬼？来，同志们看这儿。Name error message is not defined。哎，为什么报这错了？我操！哎，各位 ，get 的时候我给他传参了没有？人家用了没有？模板里边是不是去取了？但是我们是不是没有传呀？对不对，各位？这个东西在 Django 里边不会报错。Django 里边如果没有就不显示。在 Tornado 里边没有不行，没有就是如果我想要，你必须得给我，哪怕你给我一个空字符串也得给，对吧？所以在这儿你可以选择最开始这个 message 是不是也得是等一个空的，各位，是吧？来，走，这次是不是就有了？填它走，同志们是不是就显示出来了？所以在这儿，这是在模板里边跟这个 Tornado 跟 Django 的还是有一些差异的，能理解吧？能理解啊？好，那同志们，如果是这样之后，你想了，咱们现在是不是要登录？登录成功是不是跳转到这个地址了？
那你说，你想想啊，现在我是让他登录了，但是他登录成功之后，我是不是得有我自己的一个页面，是不是让它显示出来？而那个页面在用户没有登录之前，是不是得怎么着啊？跳转到 login， 对不对，各位？是不是？是，咱们得做个用户认证嘛。哎，得做个用户认证。所以呢，在这儿我们还可以选择一个，比如说同志们叫什么呢？叫 home， 可以吧，各位 ？home 这是随便写啊。然后在这儿再搞一个 handler， 但是这个 handler 是不是就是咱们的什么呢？是不是你的个人信息，各位？加目录，对，什么 home handler， 然后给它干掉，同志们。现在 home handler 假设我做一件特别简单的事儿，就是什么呢？直接 self 点 write 一个什么呢？欢迎登录，欢迎回家。你这个弄得跟他们看着黄色网站似的。来，叫欢迎登录，但是你没有登录之前，同志们是不是看不到这个东西啊？对不对？所以我们得在这儿给它加点什么？加点限制了，先用不着装饰器。得加点限制吧，各位。写章构的时候，你的用户名、密码登录成功之后才能访问，你是怎么做的？啊？你是不是在章构里边，咱们更多的是不是用的是 session 呀？我问你，如果没有了 session， 能不能做？啊？这跟装饰器没关系，装饰器只是一个实现手段。它更简便，但是它的原理就是这个验证的功能不是装饰器实现的，你得通过 cookie 是不是来做？咱们之前是袁浩给大家讲的是吗 ？cookie session 还是我讲的？袁浩是这样，各位，你想了啊？我问你 cookie 是什么？就是保存到在浏览器上保存的是不是键值对？对不对？它就是键值对。我问你各位，它只能做登录吗？它只能给 session 提供功能吗？不是吧？它就是同志们，你不要局限了这个 cookie 的功能。cookie 就是你浏览器上保存的那个键值对，并且你每一次来访问的时候都会携带着它指定的它是不是过来呀？那我如果上一次给你发过，你这一次再来是不是就带着给我了？相当于我给你什么，你每回来是不是都得带着给我？我是不是通过这种模式，是不是我可以让他帮我做很多事儿？对不对，各位？我跟你说过没有？我那个女朋友让我投票的事儿，说过吧？那就跟这个是类似的，就是所以就跟这个女朋友是类似的。来，同志们，就是你知道 cookie 是保存在这儿的一个东西，那而 session 是不是建立在 cookie 的基础上？是不是把东西只不过是保存了服务端，对不对？对不对？而如果没有了 session， 我们 cookie 是不是也可以做一定的认证？是吧？个驴，我操！来，所以在这儿，同志们，我们在 home 里边，你是不是得先去 cookie 里边看有没有我那个标识，对不对？对。是不是？看有没有我那个标识。所以在这儿，我们得去点什么呢？看这儿，同志们有个什么呢 ？get cookie， 看见没有？就是你有发现这个套路？我要想获取什么，是不是都是 self 点什么 get 是不是去取啊？对。所以所有的功能全在 self 里边了。那所以在这 self 的 get cookie， 然后去取，比如说随便写，各位啊，随便写上一个叫什么呢 ？is login， 行不行？可以吧？你看后边还可以传一个什么？默认值 default 是不是等于 none 啊？也就是如果你没有给我这个 is login， 同志我也不会报错，我是不是就是 none 啊？行不行？就这样好吗？我愿意，好吗？我愿意，就随便写了。然后再拿到这个值，同志们，我这表示是干嘛？一访问我这网站，我是不是去你 cookie 里边去拿这个东西？你要没有，我是不是认为没登录？所以在这是 if not 叉叉，如果不叉叉，这样是不是叫你给我滚吧，对不对？是不是？这个 self 点什么呢 ？redirect 到哪儿？
login。来，同志们，仅仅这样写行不行？那如果叉叉呢？如果叉叉不就欢迎登录吗？同志们一定记着干嘛？一定记着 return。因为你想想，同志们，如果它之后这个执行完了，下面还有必要再执行吗？没必要，就直接 return 就可以了嘛，对不对？因为我刚才给你提到过，这个函数它虽然 redirect 了，同志们，它是不是还会继续往下执行？对不对？继续往下执行，有些东西是不是你不想让它看到了？因为我们为什么在这给大家提出来？因为你可能会受到你写Django的时候的影响，因为Django时候你想到你 return redirect 后边是不是肯定不执行了？而在这儿是不是跟它不太一样啊？不太一样，所以在这儿就是一定得通过它 redirect， 然后如果成功是不是欢迎登录了？那 OK home 这儿我们处理完了 ，URL 也没配是吧？home handler， 然后拿到它，接下来走，是不是跳转了，各位？对，跳转回来了。那跳转回来的话，我们就看我们跳转回来的东西，到 login 的时候 ，get 没关系，肯定是看到要登录的页面，对不对？只不过提交的话，如果用户名密码错误，它给我提示，但是如果对了，它是不是要跳转了？仅仅跳转行不行？还得怎么着 ？Cookie 里边是不是还得写入东西啊？所以咱们说应该让它跳转到咱们的 home。在跳转 home 之前，应该做个什么操作来着 ？self 点儿，我获取 cookie 是不是 get cookie？ 咱试试有没有 set cookie。我操，巧了，是不是也是有的呀？也是有。那接下来咱们那个 key 叫什么来着？叉叉叉叉，然后让它值等于个什么呢？O， 好不好？咋着？听不下去了？你把手从下面拿出来。来，走。那接下来点它，用户名密码错误，然后是 root 123来走你，是不是跳转到咱们这个地址了？也就是这样的话，我们其实基于 cookie 是不是也可以做登录，对不对？那在这儿我要告诉你啊，你以后做这种东西的时候，无非就是两个，一类是用 cookie 做，一类是用什么呀？用 session 做，两类都能完成，只不过区别在于什么？如果你用 session 的话，各位是不是就可以把敏感的信息不给用户看见，不发到你浏览器上？我是不是直接在 session 里边保存一份就行了？而在用户浏览器上放的是什么？是不是放的就是随机字符串？对不对，各位？来，但是咱们基于 cookie 这种简单的认证，是不是也是能完成的？也是能完成啊。OK， 那这是对于这个 Tornado 的一个初试。那同志们，不知不觉你潜移默化中啊，同志们，你可以看看我这个目录是怎么列的。没看到，叫什么呢 ？Controllers， 这是不是还有个 Views 呀？我是不是随便起的名啊？然后呢，我现在这里边有数据库操作没有？没有。那我再创建个目录，以便于以后我的数据库操作，叫 Modules， 好吧？那我发现我操，这个是 MVC。同志们，这是不是你自己创建的目录啊？那这样你是不是就把这个 Tornado 一个 py 文件，原来是不是一个 py 文件是不是全能完成？对。再加个模板路径，全能完成。我们自己是不是给它创建个目录，给它分了个类，哪个目录干什么，哪个目录干什么，哪个目录干什么，对不对？给它做完归类，是不是就是 MVC Controllers 是不是做业务处理 ？Models 是不是数据库相关操作？然后 Views 是不是放着什么？放模板，这叫 MVC。Django 是 MVC 吗？为什么不叫 CMV 呢？Django 是不是叫 MTV 啊？然后它的职责是不是也是类似于这样的，对不对？然后 GB 说了个什么？为什么不叫 VMC 或者？为什么不叫 VMC？ 同志们，因为创始人他愿意这么叫。你死不死？我不死啊！来，同志们啊，这就是咱们说的他。你就说这个什么，这个很多的叫什么呀？你们我记得那会儿上这个大学的时候有拉格朗日什么什么，是吧？那怎么他妈叫拉格朗日啊？就拉出来日不行吗？那人家爱起这个名字，对不对？别给我晃。
啊，好，那这是咱们说的这个，在这儿对于 tornado 的一个初步的一个认识 ，OK 吧，各位？可以吧？这个你们还不用写，然后我把这个直接发给大家，你们把这个流程过一遍，就是熟悉它们里边的用法就行了，好吧？啊。哎，这个发给大家，然后它是 D100吗？后白了。D100了，咱们都 D100就是相当于上了100天，平均每周上20天，也就是说已经最少已经上了5个月，加上假期也估计也就6个月，6个月左右的假期平时5个月也。别逼逼了。大概7个半月。嘴这么碎呢？我他妈弄死你！你个沙雕！好了，过一遍啊，过一遍，这都是基本的，我这给你快速的看一遍就行了。咱们主要的是后边这个我们自定义的那个 session 啊。